已经穿好了，好不好？来，跟我走，跟我走。蓝针在我们的菜地藏了五种神秘力量，我们一起来探索吧。这个也是小森林。来，你们要不要摸一下？摸一摸。这是什么？辣椒。这个是什么？五彩辣椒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你们的蓝针认知力已经被你们解锁了，非常聪明。我们来领种子，领自己的地，好不好？好。小宝贝们专注于他自己喜欢的东西上面，专注力很棒。我算煮饭。哇，小九，你不要跑来跑去的，你的运动力很强，我知道你现在已经是个运动小达人了。蓝针的运动力你也解锁了。我埋住了。我们如果要种种子的时候要先做什么呀？你先把土弄松，把种子放在地里。答对了，好棒好棒。好，你们的语言表达得非常精准而且清晰，待会也给你们一个蓝针贴纸，好不好？好。好的，小朋友们，我们是不是都种完了？种完了。那我问你们，今天有点下雨，你们怕不怕啊？怕。你们现在都有蓝针的保护力，所以不用担心。这是好朋友送给你们的礼物，恭喜你获得了蓝针武力，恭喜你们六个成为蓝针武力火力全开的蓝针宝宝了。我能不能再玩一些小种子？好啊，可以再玩。也许这些经历你们在城市当中呢很难去体验的，但是你们在播种帮助蔬菜成长的过程当中感受大自然万物生长，你们自己也在成长哦。那我们一起回去喝蓝针奶粉，补充一下我们的体力跟能量，好不好？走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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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走吧